接劲儿了吧？呀！接劲儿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勇。今天呢，买了这个鸭头啊，买了点鸭货，给秀丽拿上去，跟秀丽呢好好谈一谈，啊，说一说。还生他气了，秀丽、啊。你不在家，咱干啥过得好好的？你我看见油都犯了哈。看见我都犯了哈，那不能不来啊，这家了。啊！上你来了，上你来了。哎呀，我这上我说错话了，买了这个鸭头啥了，中吗？这表示咱这个诚意呀、啊，啊？诚意啊？你有诚意？还没诚意啊？滚！你别要看见你。哎呀，差不多都中了，吵啥还？你不在家，我都心情挺好。啊。哎呀，兄弟，我不在家，你心情好啊？啊，我看见油都犯了哈。那你这新房子新车开的些得呀？啊啊，得的了。你走吧。我走，我先拿去。挣钱去。你也别生气了，这都过了半拉月了啊。哎，家个事都吵我，俺那小叔也说了，是，不能跟你一样的。哎呀，鸭头吃吧，这鸭头。你啥意思啊？我也不能跟我一样的，那都是我的羊。不是，不是不跟你一样，那个我学话我学不好，你丫头吃饭去？不吃。这个，这人家天然该消气是吧？啊？我消气儿，我消不了气儿，你别在我眼前晃，我都消气儿。那回老家住的一种吗？走吧。哎呦，别傻了啊！啊？你哪错了？我说错话了，你说错话了啊！你说话，你过脑子不？我都这样事儿，你不是不知道啊？我知道，咱没学问啊。你没学问啊？这跟学问有关系不？嗯。你有嘴不？你要嘴干啥了？哎呀，来个吃饭时我不说话了。等下吧。嗯，你叫干啥干啥，走吧。我让你干啥你就干啥。啊，就是说。你天天除了吃都是喝，除了吃都是喝，啥把你喝到医院里好受了？我看见你喝的我头疼。我戒酒来了，我戒酒了。你哪时候不说戒酒啊？你戒酒戒酒，你戒了酒了。我这一个星期都没喝过。上嘴边下嘴碰碰，上嘴边碰碰下嘴边，说话谁都会说。来又吵了是不？来啥？又吵了是不？不哼不哼，小李，你啥时候都是对了啊？我咋不管上走路了？嗯。走路你管不住啊，我管不住，我闲着我管你。哎呀，兄弟又开始搞了，你搞啥慢慢说不中？我慢慢说，你硬呢。没你养的好。是我养的，我养的好，找你。啊，别生气了，这不专门给你买了鸭头啊，知道你好吃鸭头，还是老味儿吧，尝尝吧，别生气了，消消气吧。生气啥用啊？生气啊！两口子过日子，这咱好日子过不中啊！尝尝，还是我喂你一个中吗？不吃。呀，我不吃，你哎呀！老大不小了，都快四十了，那天天生气啥用啊？我愿意生。来，我咋真稀罕我生气？我生气对我啥好处啊？我生气。来说吃，这来给我吃饭时候都不说话。你说是不生气？啊。你会生气啊？吃了上顿不上下顿？吃了几个不想别个？嗯，味儿好着啊！你别吵了，中午俺饿死了，你出去吃牛排去呗，非得搁这吵吵。还说俺俩一天打八百回，你俩吵一天还900回嘞。哎呀！别生气啦，走吧，小丽，领着你吃牛排去中吧。没劲，不吃。我身上有两个人，中吗？你身上有两个人了，你那三个老俩子跟咱自己多能挣钱似的。吃顿饭还是没问题了。是。吃了这顿，看咱哪顿？那你不能不吃啊。你看，俺几多靠你啊，妈妈。抓紧走吧，别过来了。
我不吃劲儿。你歇着也是好好的，我歇多听话，吃。解气儿了吧？呀。解气儿了。